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演示幻彩灯带搭配迷你控制器的使用效果。今天我们拿到的幻彩灯带是 SMD5050-60 株，内置 WS2812B 芯片的灯带，供电电压是5伏的。然后迷你控制器的话是有3款，分别搭配了不同的遥控器。我们先来看一下遥控器有什么不同。这3款控制器的话，第1款控制器是21键的，然后下半部分是常用的一些颜色，它内置了一些动态效果和静态效果，我们可以按 S 加 S 减调速度， M 加 M 减调模式，这个亮度加亮度减调亮度。然后第2款控制器是14键的，它内置了一些动态模式，包括4个常用的静态颜色，然后有亮度加亮度减的调整。最后1款的话也是14键的，它内置了一些静态模式和动态模式，然后按 DIY 加 DIY 减可以保存一些我们喜欢的模式，方便我们下次使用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灯带，灯带的话它是配了2头都有线，这头是输入，这头是输出，输入和输出都配有备用的电源线。如果说我们的控制器输出的功率足够用的话，这个备用电源线是可以不用的。如果是说备用控制器的输出功率比较小，或者是出现了2头亮度不均匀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用电源线进行2次供电，来保证色彩的一致性。现在我们来进行一下接线演示。今天我们拿其中的一个14键的控制器进行演示。我们现在只需要简单的把这个控制器的3pin的卡口和灯带的卡口进行连接，先不进行2次供电，确认我们的电压是5伏的。一般情况下，控制器在通电的时候是处于开机的状态的。拿这块，关，开，然后静态红色、静态绿色、静态蓝色、静态白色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在静态白色的情况下，开始的位置和结束的位置色彩偏移比较大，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进行尾部的2次供电，这个属于一个正常的压降情况。2次供电之后就可以明显的改善2端的亮度不一致的效果。我们可以按自动模式切换，它用内置的一些模式自动的在运行，或者说我们按 M 加可以切换到下一个模式，或者按 M 减切换到上一个模式，按 Speed 加调节运行的速度。好，我们今天的演示目前就到这里，谢谢观看。